再来要讲的是插入音效甲投影片之间切换的设定吼。假使讲咱要甲第二张即个正确答案，还是讲错误的答案来连接到你要爱的投影片的音效吼，要安怎做呢？来一开始咱先来看即个第二张的投影片吼，咱要插入即个事先录好的即个音效吼，对于即个插入音讯，从档案插入音讯。好来，咱因为咱是事先已经有录好势啊，伊讲请问，好来，咱插入。插入了后呢，你有看到一个迄个声音的图示出来，你会当播放看看。请问，即只动物的罗马字是下面倒一个？你敢若讲是确定是即个话，咱就 OK 吼。咱请来你点即个啥？即个声音图示吼，咱来即个音讯工具架有一个播放。麻烦你点，你选一个啊，看投影片播放。因为咱播放的时阵呢，即个像咱即摆来看。请问，即只动物的罗马字是下面倒一个？好，你有看到即个画面，才有一个迄个音效图示伫遮，你会感觉足无好看。所以呢，咱播放的时阵，你甲放映时隐藏，伊就会隐藏起来啊。请问，好，来，这是第一张插入音效的操作方式吼。好，来第二张呢？咱这毋对哦，咱搁试一摆哦。咱当然你会当家己录音，也是讲你会当去找特效、找音效吼。咱会当对即个咱投影片切换到3吼，咱会当对切换，才有一个声音，声音加即个部分，咱会当来用即个爆炸好啊，爆炸伫遮因为咱无法度听到迄个声音嘛吼，所以咱来投影片放映加播放。就有声音出来吼，所以这是第二张，就是第三张即个毋对的迄个音效吼。好，咱再来看投影片4吼。投影片4的话，你嘛通去找譬如讲是鼓掌的声音啦，是讲啥物货，咱即个咱对插入来找音讯，多媒体艺廊音讯家。好，来咱来搜寻鼓掌。我鼓掌遮就有一个鼓掌吼，你甲鼓掌叫好嘛吼，你甲点一个，伊个会跳出来直接编辑视窗内底吼，你听看卖咧。用即个呢，咱来共款来音讯工具夹吼，才有一个播放吼。麻烦你点一下自动，咱遮就袂当点看投影片播放，咱遮点一下自动吼。来，即个放映时隐藏，共款来拍勾啊吼。好，来咱播放一下。好，咱来看吼，咱一开始的设定甲即阵吼，伊的播放效果是安怎吼？请问，即只动物的罗马字是下面倒一个？好，譬如讲，我选即个虎。搁试毋对咯，搁试一摆。好，来，咱选即个。好，以上就是要安怎来插入音效、投影片之间切换的设定哦。